新绿网，一路风景。一，转业一年后，老张有点不开心。这段时间，军转老张的确有点不开心，用他的话说，很郁闷，有点抑郁的架势。老张被安置到一个事业单位，总体而言，该单位在事业单位中还算不错的。作为一名技术九级的干部，按照地方现行惯例，定岗的时候给他套了一个科员。一年里，他发现同样是副团级别的干部，行政副团到了单位差不多都套了副调研员。即使同样是套为科员的技术干部，安置到行政单位的大家都高看一眼，而身在事业单位的自己却似乎被大家忽略了。别的不说，战友聚会时都得等别人做的差不多了才轮到他，怎么在部队时做不了主位，转身之后还是一个样子呢？老张很有点想不通。此外，老张在单位里是负责党建工作的，说实话，地方对这个更多是表面上重视，和当初部队时候的地位比落差很大。这些倒也罢了，图个清闲，工资不少拿也行啊，偏偏杂七杂八的事儿一点儿也不少，更因为自己的科员身份，车补也比别人少很多，心里就更加不爽了。于是他找到军转部门，说自己很郁闷，怕继续待下去一辈子都给毁了，总之就是对安置结果各种不满意，希望能收回去，放到下一年重新安置。结果是显而易见的，哪有这么不严肃的，军转办是你家开的，好不容易安置出去一个，当然官方的最后说法是因为他已经办理了报到手续，相关程序合法合规，又是自愿报到非强迫的，所以已经没有了再次分配的可能，要不自己找找人调动一下工作，一盆水泼到地上，弄一手泥也收不起来的。强烈的反差，愿望的落空，老张越想越别扭，甚至钻进了牛角尖。他自己说，这问题不解决，以后自己要么得走在上访的路上，要么得走在去精神病院的路上。当然我们都知道，他也不过就是发发牢骚，人怂志短，马瘦毛长，最后的结果大多数还得认命，众人也只是听听牢骚，庆幸一下自己不像他那么惨，谁也不会想到真要为他，或者从系统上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，自己跟前还一堆烦恼呢。这个群体的犬儒化和一盘散沙，早就不是一天两天了。二，军转的心病，病症都有哪些？像老张这样的军转，身边还有很多，虽然大多数军转开启第二春后，都很开心也很阳光，但确实也有一些战友，总感觉这不如意那不满意，觉得自己选择错了，被组织坑了，吃亏了，总感觉自己过得不如别人，堵在心里难受，甚至吃不好睡不好，成了一块心病。梳理起来，这种心病大致有，对待遇不满意，近几年来军营的工资待遇还是很高的，还有类似于公寓房、食堂、家属子女医疗等福利，服役的时候觉不出来，只缘身在此山中，出来之后才觉得原来庐山面目真不错。事实上，除了江户镇越等包邮地区，大部分地方公务员的明面工资是不如部队的，而且转作风之后，暗地里的一些隐形福利也都消失了，大家感慨，转业之前感觉没地方花钱，转业之后发现没钱可花，以前许多事情不用管，现在啥事情都得管，而且还要自己管，特别是技术干部，部队上享受和行政干部差不多的待遇，回到地方后发现差距很大，自然心里就在衡量，当初都是同一个级别的，凭什么他们就套副调正科，我却是个科员，对社会地位不满意。干部在现役时多少都是有一定地位的，特别是一些主官或者领导干部，不仅仅表现为权力，还有受人尊重和说话有分量，但是转到地方后，大多数都是普通的工作人员，能当领导的少之又少，很多时候需要向比自己小几岁十几岁的人请教，甚至顶头上司都没年纪大职务高，这种感觉令很多人不适应。据说有一位团职干部转业安置到交管局，局长恰是自己手下的一名退伍兵，当年还给自己当过文书，这位老部下新上司对这名团职干部倒是挺照顾的，安排他负责起办公室工作，结果转身变成了给局长跑腿派车安排饭局的角色，
真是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。你说他心里能舒服吗？对退役预期不满意，每个军转干部都对自己转业生活有个预期值，设想的比较美好，要么位高权重有面子，要么是少钱多离家近，感觉自己在部队被管了那么多年，终于可以当公务员管管别人了，终于可以在人前抬起头来了。可是事实上，大多数的安置预期、生活预期都和实际有差距，有的落差还很大。比如有的好不容易从山沟里熬出来，结束了两地分居，结果一到单位报道就给支下去扶贫了，照旧是穷山沟和几个月回家一次，这还好说，好歹是有年限和有奔头。像老张那样原本准备当公务员却最终进了事业编的，原本想当领导最后成了普通工作人员的，目标和现实差距太大，而且基本无法挽回，这辈子就这样了，自然心里难以接受，和战友对比之后不满意。同样是曾经都是别人如何自己如何，凭什么？同样是军转干部，离开时是同样的职务，却有着不一样的结果。当初混得不如自己的，如今吉星高照进了好单位，瞬间鸟枪换炮了。很多人想不通，为啥有的可以去发改委、组织部，自己却只能到一个小单位？为啥有的刚到单位就赶上团购房，自己的穷单位却连个房皮都没有？为啥人家单位给实职给高职，自己这全是普通工作人员还是超配的？为啥人家单位平时这福利那待遇，逢年过节还有红包，自己除了死工资毛都没一根？人比人气死人，越比越难受，越比越不平衡。很多战友的生活在别人眼里本来不错，但在自己眼里却怎么都不行，愣生生把日子过成了煎熬，显老了很多岁，甚至把心病活活熬成了身病。三，望闻问切，病根又在哪里？心病源自心里，其实有一多半烦恼都是自己给自己找的。当然我们首先不能否认，因为部分单位对于退役军人的安置不够重视，很多待遇权益没有落实到位，导致很多战友明明利益受损，但是没有得到解决。类似于技术干部降职安置的问题，虽然都知道不合理，但是因为缺乏法律规定，让这个问题一直久拖不决，这是大病因，是重要污染源。但对于个人来说，抵抗力差属于易感人群的因素，同样不能否认。心态还不够好，现役和退役之间肯定是有差距的，有的时候还很大，理想和现实之间也是有落差的，概莫能外。若总是以一种曾经的现役的心态去看待退役后现实的生活，自然是越看越不舒服，越看越不满意。某干部服役时是主观，习惯了别人汇报自己决断，转业后自己是个普通的科员，遇事都要自己给人汇报，没人把自己的建议当回事。他说这是啥单位，年纪轻轻没大没小，自己十几年工龄的人却要给人请示汇报，太郁闷太没面子。于是有人说，你老是拿领导部队的习惯去看待地方生活，肯定不习惯，如果调整好心态，就会发现其实都是一样的。后来他试着转变心态去对待，果然看习惯了，也没啥不高兴的了。心理预期不够实际，制定心理预期或者叫奋斗目标很有必要，但如果不科学不实际，一厢情愿，自然最后的结果就容易让自己失望。很多人觉得自己是军官带过兵，所以把目标定在领导负责人的地位，但是实际上实质落实很难。有些把自己的预期放在了组织部等部门，觉得非这些部门体现不出自己的价值，有的认为自己能力突出，到了地方也很快能成为工作主力，却发现实际上自己要么真干不了，要么是能干也没人让自己放开了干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就需要调整自己的目标和预期，使之更加贴合实际，蹦一蹦够得上，把自己定位于一个不混日子但也不拿命挣生活的普通人，恐怕许多事都会豁然开朗。看问题角度有偏差，同一个事情站在自己看是这个结果，换个角度想，也许就是另一个结局。比方说对于老张进事务编的事情，如果站在自己角度看，觉得自己吃亏委屈，如果放在社会看，他已经打败了至少 50% 以上的人，是大家羡慕的对象了。
有些人觉得安置的行政单位不好，没权力没实惠不满意，可是如果放到某些兵员大省，一个行政监督难求，难道不是幸福的吗？比方说不能拿军人的标准去看待的方的言行，不要拿战友的标准对待同事关系，不要拿领导的角度看工作分配，换个角度思考，也许会海阔天空，多从别人角度思考，不会让自己掉进死胡同，钻牛角尖。自我调节能力较差，每个人都有压力，如果压力不能及时化解和消除，就会积存在心里，成为一块心病。笔者认为，自我调节、自我疏导也是军人退役之后的必备素质，毕竟现役时有领导有组织，有人谈心有人疏导，而退役之后，这些主要靠自己，战友聚会时喝喝小酒，发发牢骚，吐露一下心声，可能有利于心理调节，但就怕那些喜欢攀比和见不得别人好的，往往接触比较之后变得心情更差。所以说心理调节这块真的是只有自我救赎才管用。四、开复药方，管不管用就看自己，心病还得心理解，熬药还得自己来，合理取个预期值，合理的预期能让自己有成就感，就会减少失望的机会。军转干部需要结合自己实际当地安置形势、自己的兴趣爱好等等，给自己一个合理的职业预期和生活预期，到底想去哪里，能干啥，有一个目标范围，剔除不合实际的，剔除过高过低的，以一个普通人的标准为自己设定一个蹦一蹦够得着的奋斗目标，自然会增强成就感、幸福感。找准自己参照系，尽量找和自己基本情况相类似的，找在同一环境、同一基础的，找路径一致、条件相仿的，找可以比较、能够比较的，这样的比较才会有参考价值，得出的结论才更符合实际不偏差。另外一个最根本的观念是，人应该自己跟自己比，只要是跟自己的过去比有很大提升，就应该感到满足，何必要跟不相干的其他人比这比那的。积极适应融入，融入是一个积极主动的过程，而不是被动的赋予给予。军转干部需要积极主动融入新的环境，接受学习其他人的工作生活方式，不要让自己格格不入，也不要只囿于军转干部那个小圈子。虽然刚开始有些不适应很难受，但是习惯了就没事了。如果大家的言行基础都一样，自然就会觉得没啥特别，没啥不一样了。正确处理问题，对于那些不平事，能解决的、合理合法的，就要积极反应，正确解决。解决问题的时候，也要用正确合理的方式处理，如果方法不当，就会越走越偏，更无益身心。比方说，感觉安置单位不好，要么不报到选择滞留明年再来，要么提前沟通也有希望，但如果已经报到完成所有注册手续，再后悔的话就晚了，非要让上级或者事务部门帮你解决，只能是自讨没趣，没有结果。正是一些不平和不公，世界上没有绝对的公平，只有相对的公正。对待转业安置中的一些不公平现象，我们既要追求公平解决问题，也要正视问题的存在，特别是要树立一颗平常心，有一个相对平和的心态。一个安排到事业单位的干部来到军转办，说发现曾经不如他的企业军转待遇提高了，工资比他高，他觉得不公平，说自己一个事业单位待遇还不如下岗的，要军转办协调补偿。工作人员说现在别人提高待遇了就不平衡，可是几年前他们下岗没有着落的时候，你怎么没说自己把工资降降和他们一样。这个干部瞬间不说话了，及时转变心态。很多心病产生的原因就是心态转变的不够不到位，多用他人的角度看问题，多从整体的角度思考问题，多从社会其他群体的方式处理问题，或许就能得出不一样的结论。自己选错了，自己也要负责起来，如果事事都指望别人，事事都是别人的错，只会让自己获得越来越窄，心病难除。有了不良情绪就需要及时宣泄缓解，而不是压在心里。有的时候和战友聊聊天，和相关部门咨询一下，或许就能化解矛盾，解除烦恼，憋在心里只会越憋越难受，越想越不通。某军转选择单位的时候，某局希望他过去工作，可是他不喜欢这个单位，拒绝了，
没想到一年后，该单位突然有机会购买团购房，同年转业的一个干部因此买了一套房，着实让他羡慕不已，又难受不已。他说不公平，凭什么都是军转，他分到房了自己却没有。于是有人说，这不是你自己选的吗？人家要你你不去，别人去了你又不平衡，到底该怪谁呢？希望每一名军转都能少一些这样的心病，积极健康而又充满自信地走上新岗位，迎接新生活。